欢迎收看双猫家庭大博会购物分享第2弹。剪了3天，终于把视频做出来。粗略计算，应该有20多个快递，全程无广，放心下饭。这快递一出厂就直接战损版，活动加抢购的猫抓版。把这个书打开就是消耗品，划算。罐头。秒杀抢的爱立方罐头2种，给我发的鸡肉配方和兔肉配方，采用生肉入罐，还原生骨肉我比较喜欢，还是90分钟慢炖制成。赶上我做蛋糕胚了。你也没做过，这不在学习吗？眼睛学会了，脑子没会。这个蓝色的包装袋还挺好看的，踩在我审美上。看看里面藏着什么小可爱。出现了！本视频第1个0元购是一副猫猫可爱扑克牌，我打开给你们看一眼。什么东西？哎呀，这真好看！不是大姐，你别撞我指甲。你不告诉我啥东西？吃不了，快看看背面的花纹，太可爱。快让我看看。咱们动嘴不动手了。放下。哎，让大家见笑了，管教不严。大姐，别捣乱了。说我坏话？夸你呢。回到正题，爱立方罐头加1。这个形状我猜到了，第2个0元购。当当当当！看到这个 logo， 大家想起了啥？没错，就是本次大博会的黑马，黑尔岛送了我这一个残片。设计的还挺好看的，展示。我这个角度你们看不到，对不起，我拿起来。是我很期待的汤包，有力的食谱，他们家的，性价比很高。我买了10包，相当于1袋3块2。鸡肉、鸭肉各5包，天气热了，给小猫喝点鸭汤去火。配料表也挺干净，鸡胸肉、鸭胸肉原汤加肉丝。我要。喝，待会拍完视频就喝。小花领先大博会福利。跟他们那大福饼是一样的，应该是蔓越莓的，做成了小花的样子。饮水机买的滤芯，1月1换。这快递竟然到那么快，昨天才买的。这次大博会很多商品都延迟发货了。所以给了我赔付券，我用这些卷买了尾巴生活的彩虹米，这大包跟原来的小白白杯一样的，性价比还高。用完券之后3.5一包，之前他们吃彩虹米能吃1整盒，这回不用撕那么多了。我喜欢。我知道。这包装太给力了，跟团买的除臭抑菌喷雾，这瓶是送的，它不是重点，我们来拆重点。正主在这里，猫砂除臭粉、铁锤除臭粉，我感觉太香了，正好看有这个团买来试试。很少见添加了银离子，有强大的抑菌功效。夏天了，直接把异味掐死在摇篮里，打开闻闻味道。清雅的樱花香，不是很浓，但是够用。这包装也挺用心。凭借手速抢到的碗，图片看还没觉得那么好看，这一拿到手里，真香。一箱喵饭丝的快递，这次5折的产品很少，我基本都抢了。嚯，这就是门尼罐吗？果然够迷你啊！小小的一个粗排毛的大肉包，鸡肉打底添加了车前子，鱼肉配方的大肉包，拆开看看里面，捏起来还是之前那种慕斯质地。
替换的陶瓷碗。给他俩买喂食器的时候还没有出，一直用的是不锈钢的，但不锈钢容易黑下巴。看到他家终于出了陶瓷碗，赶紧换一个，放在视频最后安装吧，还挺有分量。零元购的法米娜猫粮，16级口味。有朋友说吃法米娜拉肚子，也不知道这俩会怎么样。你怎么直接吃了呀？猫动力扫地机，充能全靠嘴馋。检查了下，应该是送来的过程中破损了，也不知道这俩吃完肠胃会不会不适。又是一箱喵饭丝，鸡肉配方的大肉包，包装还挺奶乎乎。2种口味的小帅罐，鸡肉跟三文鱼。去年亚虫炸还没吃完的冻干，今年又买了一包，没办法，看到半价就想买。乘胜追击，再拆一箱喵饭丝，再来一组小帅罐，听说是比小丑罐更细腻一些，不过我想我应该看不出来，好吃就行了，细腻不细腻的不重要。每年必囤的羊奶棒，家里应该还有9包，不过没关系，硬通货。露丝新出的鸽血冻干，我觉得挺新鲜的，买来1包试吃尝尝看，拆开看看质地。喂，沉默震耳欲聋。别说话，小心伤及无辜。意料之内，撕坏了，是这种长方体的形状，一袋不多啊，一顿就没了，是比较硬的那种脆感。哟，别浪费！也不能一顿都吃了，毕竟这补血。上火，给花姐尝一口。看哪儿呢？你这孩子娘们唧唧的，吃个东西那么磨叽。行了，浅尝一口得了。掉渣子，你真出息，人家掉个渣你也要吃？那你给吗？不给。这包装过分严实了，抖音的全球购。抢到的3朵官能罐头，写的是美国原装进口，谁知道这一箱也是。一共6个罐头，评论区抽2个人，1人仨，仅限 B 站。一箱猫爸爸厨房的快递，鸡肉猪里脊双瓶罐头，另一个是鸽肉奶昔罐头。由于是新品首发，所以价格会非常划算。就当尝鲜。打开之后是这种80克一罐，适合单猫家庭和小鸟喂，还附送了勺子。看看猪里脊的罐头长啥样。由于这俩刚吃完饭，我就不开罐头演示了，后面再录配餐视频。依然附送了勺子，也是80克一罐，鸡肉猪里脊不会不好吃的搭配。又是一箱喵饭丝。鸡肉冻干再增加1包库存，1盒鸡肉大肉包，1盒鸭肉大肉包，羊奶棒加2。喵饭丝的产品我想都不用介绍，性价比很高的国产品牌。无意中看到的厚乳试吃装，一直没有买过，买来试试，都说很好吃。它确实很好吃。还有喵饭丝的小尾巴，这咋没有跟上大部队呢？鸭肉配方的大肉包加1。
猴女的冻干试吃，购物分享，上集开箱的都已经吃完了，是真好吃。比原购抢到的生骨肉割肉毛团，无胶无淀粉，没有诱食剂，无意中发现的宝藏品牌。这箱子好喜庆啊，感觉刚过完年又要过年了。我拿反了吗？哦，没有。米多的鸡肉味补水罐头，里面添加了玉米须，我记得是对尿尿比较好。早藏家的兔肉鳗鱼罐头，剩下的2盒收到。它不会是新品首发，买1送1，还送1个试吃。我之前已经收到了2盒，开始吃了，吃口香港哇塞，没地方下脚了已经。镜头面前你装一下不行吗？非要犯贱。